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静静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凯阳。俺俩人刚从大街回来，俺俩人刚把车然后载到这棚店，现在外面太热了，俺俩到这棚店凉快后，等会了再走。等会再走吧，然后一会把咱俩人都晒哈了。俺俩走到这都不想回家了哈，还有那场太阳地的路。回家了赶紧吹空调啊，太热了，早知道咱俩都不吹了。咱跑着回家不咱？中，走吧。再给他等会太阳打后落晒嘞。看这路。现在进电梯了啊，准备回家了。刚才都太热了，要吃冰棒了，就买了个冰棒。真热呀！看你下午还跟我出来不？出来了。那走吧，走出来。外头是真热呀！咋了？俺俩人跑一圈，俺俩人都晒哈了。那赶紧到这晒空调，晒空调凉快了。晒棚人太热，你咋不开空调？开啥空调了？这天又不是老热。这还不热？你不去外头转一圈试试了？我不去啊，我都录了。你看，我搁家耍电脑，空调都不开。开吧，开就俺俩人躺这歇会。不看了，买个彩票，你都不要买，省电买彩票。那啥？省电买彩票。你也不应省了，你赶紧开吧。这热的天你不让开空调，冬天了开凉风的。哎呀，你看他晒风扇啊。太阳，你看你爸了，这跑来了，风扇都空调都不要他晒了，晒风扇的。你不知道啊，缺少马嘞。赶紧开吧，开。不开，别有点武器啊！不开空调都不可能。太阳，你热不热？热到躺床凉快吧？下回叫你去外头试试，来家了也不会叫你开空调啊。中。不用耍了，还是饮料，耍着电脑。我开个播放视频咋样？开个也是个那。不会听嘞。走样，咱俩人躺在床上暖和吧，空调都不要再吹。晒风扇了，别晒风扇烧着呢。风扇风不管用。不管用。躺吧，我看样子晒哈了，你看。